何谓食？何谓柔？所谓太极，乃是天地阴阳之母，我又何必牵挂？梦被焚烧时，会不会喊？也许一岁四五十浮沉，也许放荡不羁一生，也许也曾爱过一个人。Bertindih bayang, cahaya dan warna, hujan dan awan berganti-ganti. Wajah muka cakaran kota, dirundung resah hari ke hari.心怀秘密，众星遥遥，仿若追溯一场塞满往事的电影。导游旁述着与此不相干的对白，原来都是时间的影子。我的关怀方式是你无法察觉的悲凉，只能在你不经意时才锁上我心房。不忘来路，一条街，落地的叶子生了根，回家路上有萤火点灯。Aku disukai ramai sebuah boneka yang pandai menyanyi. 影子的家庭背景 The family background of shadow. sifatnya. 我虽然是影子，只在神秘的夜晚演戏，我却是光明的儿子。做一个幸福的人，喂马。劈柴，周游世界。从明天起，关心粮食和蔬菜。我有一所房子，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。闪呀闪，闪着童年的欢笑。轻舟划过水面，如岁月来去无踪。注意熄灭的萤火。很重，桌子很重，头盔很重，连风连雨都很重，只有浪花是轻的，只有猫的吻是热的。没想到他以黑灰的背向着我们。那日天大晴，光照强烈的，我得从记忆里去探望那实实在在的背。无踪的大门怎能忘记啊，那无数创办华校的劳动者和战斗者的功勋。我的味蕾还停留在那里，我方言的口语习得还稀稀刷刷流利在那里，我的童真还懵懵懂懂根植在那里，那里还在我们心底。它得蒸发消散，我以为时候到了时针才停摆，都不是的，不是从白越过一条界限到达黑，死亡是含在嘴里的糖。春晓，di pagi hari musim bunga yang nyaman ini， 伞内伞外。玲珑的三折花伞，
一节又一节，把热带的雨季乍然旋开了。诗歌，同学在巴士车上都唱，都唱这首歌，我才知道，咬了一口的隔夜吐司都堆到脚边的面盆里。有时摊开九宫格，有时琴是古琴，古琴是七条线的，瑟也是另外一种琴，但是很大，25条线。会看到一些是早期台湾的现代诗的笔法融合进去。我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，你来自由发挥，那个是你要想写出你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。但是为什么我会用无花果来写我和我父亲的关系呢？这当然也是源自于我的生命。今天的机会真的很难得，然后很感谢各位诗人作家给同学们的这个分享，然后也希望对同学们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启发。谢谢。